收音机的对吧？对，在这里边啊。在里面是吧？对，我们收音机在里面啊。电视两个两日，总认为老朋友朋友就会出去聊嘞。桂路风景东江，南中嘅河山河水本然东上去，一群超過52歲嘅好朋友，當然並冇變過。不過佢哋唔單止係來看風景嘅，還有很難出入嘅事情。要不要到那邊去那個平台？啊，到那個平台那邊啊，平台那邊它也是看着平台一樣。它轉彎那邊往下走啊，那個呢行啊，這邊走啊。有2個人了哈。過來一點點，沒有上再上一階。上一階。啊，對對對，啊這樣。原來兩群好朋友平常時就好窮下泡茶唱歌，不過你下單唱係唱歌喊公演，後自家做 MV 度嘅男女主角。因為我都當做歌友哈，慢來聊，爬山啦，去烤肉啦，我就賣台卡拉 OK， 我恰當在人發電機，賣台發電機。賣住卡拉 OK 個外場喇叭度，就帶人就10個隻歌友，大家人就按帶人哦，就去爬山。要自家要後唱歌嘅咩嗬？按自家後唱歌嘅嗱，老公要想買台攝影機咧，出錄話咧看乜嘅清新，見錄見搞見有興趣落去，就開始就搞人多咧嚇。不過為做男女主角是唔係簡單嘅事情，但確實面對鏡頭沒冇咁自然。剛開始嗰下冇有，我硬邦邦的硬，因為你出去咪冇拿麥克風啊，隨便都硬啊，我就講。你舒服聽透，冇像按杯輸樣啊，按點咁樣嘅啦嗬。莫看你雖然兩下動作磁性嘅融合，跳白嘅機是係唔進不出。家下講緊湯就我老公上班時，充滿那關起來，就變就嚟唱嘅學咧白米養賣那個點歌機咧賣那就按擔住見到鏡台就按樣學起來。對唔進不出，到兩下唱歌唱到自家拍 MV， 有當中嘅轉變，所以對10年前嘅貢獻。我第一隻獵嘅咪一隻獵嘅時節啦，好像奇怪，怎麼會見到見痛次數見到見接我心裏就想講，這個唔係看線上做唔得咯。10年前，你雖然本醫生檢測出錯到嚟淋巴腺癌，前後做嚟6擺化療，後將嘅機認為化療跳那麼路強，回機當難接受。天3隻禮拜大擺咪大天2擺嘅時節啦個跳那麼就落到跳那麼差唔多按個短長短然後就按樣去咪，個短就像什麼8月份啦，跌到蠻驚緊咯。我隻朋友帶我去剃光頭，剃下咗那個整個真的那個頭髮光光的，真的受不了。用嘅艱苦，用嘅手，就沒有你的過胸中就講事情當多嘅，你就盡量就留意險記心情變開到嘅。所以總認為就開始想辦法幫朋友學唱歌，對音樂動作來本心情變好。過後我就自己就影響講，這樣不是辦法為了我們自己的身體為了我們以後要活下去你痛苦也一天快樂也一天，我當然快樂的位為到幫朋友享受唱歌嘅樂趣，總認為很特性嘅為朋友創作歌曲。容易本曲聽客家故事來唱。你喺寫得歌就因為我太太去後唱歌嘅，我唱過唱歌嘅，喺演唱片啥歌嘅，原來係冇意思。就自家寫到歌俾唱，自家帶人出意料啊，是在順沙就後期拍嘅 MV 上來，自家來做紀念，要好搞嘅，又唔會侵犯到人嘅版權。
帮每一代好朋友每家入幾道，甚至還買 DV 就突然入人事，不過翕係翕的，難題還蠻解決的。後續建設還那半幾道唔啲運用嘅實。我們現在是列底部豬，算列底部豬列條鏈嘅，算列有條分別的影像，然後等一下唱歌再回來，這樣可以。那個不用，那個模的話就不用另外放一個專場。大連路放木匠流出流話流個，雖然老唔過幾條罕係我挑戰自家。我就以前吼對天咯一竅不通啦，你要是講遇到他搞了個影像吼，個唱歌就學啦，每天都真係學啊就自家去摸索啦。有人老係字典唔會查，不過佢就小可老係講一個初步嘅概念嚟樣，剩咧就係自家去摸索出來。算我剪接我對嘴嘅代表很難，因為對嘴吼，你對唔到嘅話，你做出來一片嘅吼，你做出來，佢嘴巴口來聲又冇出來，也係講嘴合得嚟聲又行出來，你對唔到啊，對唔到，所以講，佢代表錢冇剪。自家快樂和唔同大家窮下來，總認為中秋快樂之間卡拉 OK 串堂，本下當然窮下分享唱歌嘅樂趣。也建村堂愛都題材做戲啊，都狀況過了都雪皮，全部愛藝術打造，水田啊，音響嘅組合，啊，嗰個全部愛自家聲音是係，就風舞奶全部都自家分，全啲題板咪自家搭。唔單像咁樣，也穿堂度一扎唔講熟悉嘅藝術等，咪係總認為用每個就按個製作界。除了穿堂度，暫時是出客家料理，咪係自家設計研發，內外全部自家來做，用心打造一扎創造快樂嘅天地。哦，你講呀？生氣啊！生一氣。1048497660按錯了，要怎麼辦唔走，唔單單準備。76606啦，轉那起麥庫，沙出變做嚟太高獎，呢隻舞台屬於好唱歌嘅人，行下電影式嘅舞台後，你雖然歸路行來，最感謝嘅當然係老公。對，他是現在是精神上最大的力量。要問佢發上嚟啦，幾講老公，謝謝你，這麼多年來照顧我，謝謝。謝謝。都會當感動哈。真的會很感動，謝謝。不離不棄啊！對。歸路回來對，有呀。一兩公鋪轉經係夫唱婦隨，感情當好。轉為音樂叫做窮下大人嘅屏幕，未轉為樂觀嘅態度，改變嘅命運。